吃多能行能买多的特斯拉，今天给你们分享一下，点赞收藏，选上还是歪？如果说你不差钱的情况下，直接干个歪。21年的现在行情也就是16.7，但是宝贝们，在你选二手特斯拉的时候，你知不知道新车现在5年免息？除非你现在想过渡，想等换新版的 Model Y， 你可以研究一下全款过渡一下二手的特斯拉 Model Y。但凡你不喜欢换新版，没有换单杆，喜欢现款这老轱辘棒的 Model Y 的 ，HW4.0 的，现在新车5年免息，对于想贷款买车的人来讲，真的可以研究。但是下半年是新能源车的决赛圈，那汽车加油站得打的人脑袋打成狗脑袋，所以选新车还是二手车决定权在你手里。今年整体来讲热度比较高的，保有量比较大的，像这种特斯拉 Model Y 跟 Model 3行情还是比较稳定的。你得防着点啥？那些个两三年前推出的车型，到现在还没有大改款的新能源车，且它的指导价还没有灌降的，一买一个不吱声，买完直接给你赔冒烟赔爆炸。同行老师们收车的时候你注意点，看看降价排行榜啥的，现在哪是一天一个行情，是上午一个行情下午一个行情啊。我希望看到这条视频的在座各位都能好，都能满满登登坐享其成，不劳而获。一定记住，想买二手车的宝贝们，尤其新能源车，别买 CT， 一定要关注一下行情。你可以多翻翻我其他视频，指定能帮到你。现在二手车行情跌冒烟了，想知道你的车还值多少？打开懂事店二手车，里面有好家中心，点击信息车型就能看到各种降价车源和购车补贴，减掉补贴和车价的10%到15%就是大概的收车行情。